我最喜欢爸爸陪我玩桌游。如果他有时间的话，他会讲故事给我听。他会陪我去别的地方玩。我喜欢跟我爸爸下棋。他会陪我盖积木，盖1个积木。爸爸载我上学，玩玩具啊，跟骑脚踏车。玩宝可梦啊。看漫画书啊。爸爸像太阳，爸爸很温暖，很会陪我的人。一只老虎乱叫。帮他做家事吧。我爱你。谢谢他平常的照顾。爸爸，我爱你。我要谢谢爸爸给我那么多的钱。爸爸，我爱你。谢谢爸爸。谢谢。父亲节快乐！我爱你，祝你父亲节快乐！谢谢天父爸爸，我爱你。爸爸，我爱你。爸爸，谢谢你爱我。英雄爸爸，我爱你。英雄爸爸，英雄。